欸，那日常如果一直卡住的话，到底要怎么玩呢？欸，对啊，我们如果一直卡关的话是要干嘛？傻眼呢。哦，你说世界爆炸？可能可以啦，但是要看战力吧。因为我战力多少啊？21是不是？先走先选哈。对，因为我们现在21的话，是21万、1000万、10万、100万，哎，是200万哎，200万，难怪他一直没有，就是想说我们怎么还打得赢啊？允许我们现在连最低等的都打得赢了，对不对？面试，我一直都要说要从这里去讲啊。电锯箱，锯手斩啊！啊，再看看图就好了。啊，对对对对，我讲时装，这叫什么？